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农村小坤，我是小坤。那大家也看到了啊，在我这后面呢，是一个大爷，他呢在焊那个煤气罐，也不知道他焊这是做什么用的。走，咱们去看一下。哎，这焊啥来着呀？焊炉子。炉子。烧火的炉子吗？哦。哈哈，烧煤是吧？烧柴火。烧柴火。啊，这长那个煤气罐改造了吗？嘿嘿。在这你这焊的炉子是吧？快冬天了，天冷了，是吧？天冷了。哦，搁屋里边是吧？搁屋里边取暖。对的。哈哈。烧完火炭应该往里带，哦，你我烧的火炭放这边是吧？哦。哦。保暖是吧？它都不散热吗？哦，是来散热。哦。嗯。那像这焊个这能值多少钱？焊个这啊？啊。那没有了，你要买这样的要100的。我要买这样的得100块钱。就成了要100的要。哦。这焊的这点罐。哦，自己的罐。还有那大的要60、70块钱，他们这多少多厚。是的，这样的厚，它煤气罐卖本来都是。嗯。你我搁家里边就今年这冬天就靠这炉子取暖了是吧？往年都是找那个炉子取暖吗？哦。你没买空调啊？哎，空调都那个买空调多费啊！哦，买空调嫌费是吧？老百姓你使这空调。哦，你们家里情况不是那好是吧？对了哈哈，不舍得买。这个柴火烧个炭。哦，烧柴火烧个炭。对了。你我空调不舍得买是吧？哈哈。我觉得有老百姓使不起。是的。啊，老百姓家能使起这？因为这天冷了，趁冷焊个炉子是吧？焊个炉子咱冬天取暖。拿那个松树了，枯树枝是吧？哈哈哈。拿一些抓阄掉的东西，那不要了那么多，别那啥来。完手里走，完手里。是的。这快焊好了吧？大爷，这都。还没有嘞。啊。还有的还焊腿的。哦，再焊个腿就完了，等会儿。这焊这炉子多少钱？30块钱。哦，50、60块钱。哦，这样的格式是吧？加焊的。嚯！我这样的10个7、8年都没事吧？哦，7、8年没问题。好了，刚刚通过跟那个大爷的聊天呢，我们现在也了解到了，就这个大爷他用这个煤气罐呢，是焊那个炉子用的。像这天马上就要冷了，他呢就是焊一个笼子，准备冬天取暖用的。如果是买的话呢，到咱们这个县城里面去买，这一个的话，大概要100多块钱。而且呢，他这个是用那个废旧的那个煤气罐焊的。而且也还特别的隔硬，这个全部下来的话呢，才50、60块钱，相对来说呢还是比较划算点的，而且这个用的时间也比较长。那行了，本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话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